曾经有十年左右的时间，我留学海外学习人类学，并游走在丝绸之路国家。同时呢，我曾经也是一位红酒品牌的创业者。但是其实音乐是我一直以来追寻的目标和梦想，也终于在30岁的时候出道成功，成立了自己的乐队，开启了自己的音乐之旅。这三张图，有一张是在乌兹别克斯坦，中间的是在耶鲁的清唱团，旁边是在格鲁吉亚拍摄 MV。 3年前的一次机会，认识了我现在的拍档蒲小博，一同组建了 Glen Twine 热红酒乐队。很多人都会问我们，热红酒的音乐风格到底是什么？这个问题我们总是一言两语回答不清楚。是世界音乐还是爵士？是艺术歌曲还是民谣？为什么既有古典音乐的调调，也有摇滚的影子？因为热红酒的音乐就是一种 coalescence， 一种不同风格的合并，也是我们两人不同背景和音乐的合并，缺一不可，让热红酒有了最独特的声音。这张照片就是我们首张专辑的封面。其实我从小就有一个乐队梦，在高中的时候组建了自己的第一支乐队，但是毕业以后虽然一直有这样的想法，却特别难遇到志同道合的人。因为在步入社会以后，大家都忙于工作和生活，而乐队也需要一个根据地，需要有一起有机会去排练和演出。3年前耶鲁深圳校友会的一场活动给了我这样的契机。当时作为校友音乐会的常驻主持人，我早就蠢蠢欲动，想跟耶鲁的音乐家们合作高歌一曲。当时我知道有一位音乐学院毕业的大才子，他是吉他专业的，于是呢，我提议是否可以合作一曲，结果他一口就答应了。就这样，我跟小博在音乐会开始的前几天第一次正式见面，排练演出的曲目，这个就是我们第一次演出的合作的一张照片。当天演出结束后，很多人都问我们是否合作了很长的时间，因为不仅音乐上听起来很有默契，就连着装感觉也是一个整体。但其实我们不仅只喝了两三遍就上场了，而且也是到了现场才发现两个人都穿了西装套装。于是我跟小波提议，要不我们组个乐队吧。就这样，我们开启了热红酒的音乐之旅。熟悉我们的人可能都知道，蒲小博是一位科班出身的古典吉他演奏家，致力成为一位出色的古典音乐人。而我呢，除了人类学、现代舞、阿卡贝拉这些的标签以外，其实一直有一个摇滚音乐的梦想。一开始我跟小博提议组乐队的时候，也是想着弄一个标配版的摇滚乐队，可惜我们花了几个月的时间也没有物色到合适的贝斯手和鼓手，于是热红酒就变成了我们两个人乐队。耶鲁的深圳校友会呢，也逐渐成了我们的根据地，只要有演出和活动，我们就会抓住机会表演。于是就开始遇到了选曲的问题，因为我们在音乐上的背景差异，必须要找到两个人都心仪的曲目才行。在多次的碰撞以后，我们发现了几个在音乐上可以重合的风格，比如拉丁音乐、法语相送、爵士经典。而这些音乐当中，其实很多曲目都非常合适古典吉他和女中音来演绎。我们真正意义上合作的第一首乐曲就是一首法语相送，叫《宫廷根》《格廷根》。这首曲子至今都是我们的挚爱，也是每一场专场音乐会的保留曲目。它代表了热红酒音乐两个人音乐上的融合。我们看到这张图，右边的这个就是我们法语相送《格廷根》的 MV， 然后旁边这一张是我们的中文原创 EP。刚刚起步的时候，经常会有人问到我们的原创作品，但是其实两个人从相识到一起创作，需要经历非常多的磨合，才能达到真正的共识。这个过程我们大概用了2年半左右的时间，期间我们从《歌厅根》这样的曲目开始进行简单的改编，在一次次的演出后进行修改、揣摩，然后再找新的曲目。但两个人真正的磨合是从我们录制第一张专辑开始的。那段时间因为没有太多的演出，于是我们就有了进录音棚录音的想法。我们需要一起选定10几首共同认可的曲目，光在这一步就花了不少的时间去商量和讨论。
刚开始的时候，一起录音也非常的挑战，因为起初小博的吉他演奏非常的复杂，我很难从中找到适合人声的气口和节奏，所以我们也是在每一次的配合和录音中寻找默契。第一张专辑的录制让我们第一次感受到真正成为了一个乐队和组合。今年我们在录制全新专辑的时候，已经可以完完全全做到同期收音了，这也是通过一次次的演出和录音才能达到的默契。一起进行改编、演出、录音，让我们成长了很多。一同进行全国的巡演，也让我们的性格上有了更好的磨合。在同台了几十次后，我们才有真正一同创作音乐的状态，于是有了我们这一张中文原创的 EP 专辑。也是在这张专辑中，我们真正尝试融合不同的音乐风格，让原创也听起来有热红酒的味道。一会儿小波也会更加具体的跟大家分享我们创作的思路和灵感。现在的热红酒乐队也经常跟不同的音乐人和团队合作，编曲和演绎的风格上也更加的多元和丰富。我们看一下这个图，是时隔一年的两场演出，上面一场是在广州1200书店，当时有50名观众，下面是在深圳宝绿剧院，有800名观众。其实一年前的热红酒乐队还在大大小小的酒吧、书店、深圳公园里举行音乐会和分享会，一年后的热红酒乐队刚刚在深圳保利的千人剧场举办了一场专场音乐会。很多人都会说热红酒的发展非常飞速，但是这一年我们从几十人的音乐会再到音乐厅的巡演，好好把握了每一次登台的机会。因为我们不同的音乐背景，这一年我们相互带着对方走出舒适圈。之前的我从来没有在音乐厅进行过独唱，而第一次就是在700名观众前演唱了1个多小时的曲目。同台的都是这个图右图上面的这些古典音乐演奏家，而小博之前其实也没有演奏过电吉他，但这一次我们看到在保利的演出，他也献上了多个电吉他的 solo， 玩起了摇滚。这一次保利剧院的演出，很多人都说听到了我们两个人风格上真正的融合。接下来的热红酒，无论是在音乐厅、大剧院、 live house 或者其他的场合，我们都可以更加游刃有余地面对不同的舞台，展现我们的音乐。而就在今年的8月底，我们竟将跟我刚才图片上有的格鲁吉亚的好朋友复音合唱团 GeoFolk 一起登陆北京的中国国家大剧院，开启我们全新的音乐之旅。很多人会问，组乐队是否会耽误一些个人的音乐计划？其实恰恰相反，有了热红酒以后，我才有了更多的经验和能量去把自己个人的音乐作品做好。在这个过程中，我从一个科班音乐的门外汉，学会了如何与人合作，共同进行创作，更加了解了除了人声以外的各种乐器，也明白了一张专辑从头到尾的制作过程，以及作曲、编曲、录制等方方面面的知识。现在的我也在制作一张全新的个人音乐专辑，里面收录了我之前生活的中亚、高加索以及东欧的一些音乐宝藏，相信其中的曲目也会给大家带来非常多的惊喜。为什么说热红酒的音乐是1+1=2？因为在这个过程中，大家不仅可以听到热红酒的作品，更有小博和迪迪的个人的音乐，而我们也会继续探索不同的风格，以及如何能更好地融合不同的音乐元素。相信在未来，大家不仅能在热红酒的音乐中听到迪迪的声音，也可以在迪迪的其他音乐中听到热红酒的影子，因为这个乐队是我音乐生涯和生命中无法缺失的一部分。谢谢大家。